我们都知道，在古代神话里，形容人的超能力有千里眼、顺风耳。在我们的挑战不可能舞台上，千里眼我们见识过了，但是顺风耳我们一直在寻找。究竟有没有这种听力的极致挑战项目呢？今天还真的被我们找到了这样一个挑战者。我们先来通过一段视频认识他一下。 大家好，我是陆伦一。今天我们挑战不可能慕名而来，挑选下一位挑战选手。在我即将抵达的地方，已经有一群非常有能力的参赛者在等着我。他们是一群天生对声音敏感、对声音的捕捉和记忆都异于常人的能力者。那么最终谁将脱颖而出呢？我们将通过一个比赛来完成选拔。您好，张伟。欢迎你。 早就有所耳闻，咱们武警警官学院是卧虎藏龙。那么今天的测试，您将派谁？10位入围者。 正在等待着今天你们栏目组的测试。那么今天谁将获得我们最终的终极挑战资格，就要看谁能在这10位当中脱颖而出。现在他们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这位同志，测试前准备就绪，请指示教官王玉刚按计划组织实施。走。那接下来的测试，我们将在王教官的带领下来进行，而测试的内容。 就在我手中的这张光盘里。行。今天的测试是为了考验话务员对声音的微辨能力。参与测试的话务员将同时听到同一段复杂的声音信号，之后再根据听到的内容回答问题，全部答对即为挑战成功。 同志们，我们已经按照测试要求准备好了测试环境，测试马上开始。大家好，听风者这个名字大家都听过没有？听说过。没错，听风者说的就是在战争中那些最默默无闻却又最不可或缺的隐秘战争英雄，就是我们的电台译电员。今天。 你们所有人都将化身成影视作品中的听风战士，最终的胜利者属于破译了所有谜题的人。坐下，测试开始。请大家戴上面前的耳机。报告，请讲。是。请问考官同志，我们可以知道我们需要完成什么任务吗？ 不能，我只能说，你们能做的只有戴上自己的耳机，仔细倾听。请坐下。测试准备开始，戴上耳机。接下来，我们的测试开始。 官兵集结完毕，请指示。演习开始。是。师傅仪，走。报告，刚刚6连赛，刚刚6头挑战，报告。311票第1名，请反映21飞机行动，基地缴获枪支26把，请报告。上！停止射击！停止射击！录音播放完毕，请摘下耳机。这段录音大家都已经听完整了，那么接下来你们将接收到关于刚才这段音频的一道问题。
问题是在刚才的这段录音当中，有几个人说话？我天！请把你们的答案写在你们面前各自的答题卡上。李博士能听到有几个6个， ？6个。还有机枪，还有。只问您人的声音。董卿呢？4、5个。4、5个。听起来的不太清楚，难度特别大。好，大家是否都作答完毕？请亮出你们的答案。那么第一题，刚才录音当中有几个人说话了？正确答案是5人。答对的继续留在这儿，答错的，请你们离开。在第一道问题之后，我们看到已经有4位选手离开现场，我们还剩下6人，请你们6位做好准备。接下来你们要面对的是第2道题。还有，在刚才的这段录音当中，20名匪徒的坐标位置。啊？有提到这事儿吗？所以他们要把所有的对话听清楚，内容还得听清楚。请作答。这道题还是非常难。刚开始觉得有点摸不着头脑，很多的声音混杂在一起，这个音频就听得不是特别清楚。捕捉这个信息需要一点时间。请亮出你们的答案。有人写了1个位置，有人写了2个。哇，我们的目标地是2个，分别是3116高地以及4098高地。有没有人答对？哇，有2位参赛选手答对了，其他人都是写的1个答案，但是也写错了。那经过第2轮，我们又要离开4位选手，谢谢你们的参与。现在在我们的比赛现场，我们教室里只剩下2名选手，2名选手，你们将面对我们这次选拔最后一道题。在这道题之前，我想请2位再听一段目标音，请戴好耳机。刚健有为，自强不息，挑战不可能。请听题，刚刚听到的这段参考音当中的这位男性声音，就是目标人物。这位目标人物在之前50秒的这段音频当中，他说了些什么？请作答。刚健有为，自强不息，挑战不可能。这个难度是非常大的，没听出里边的内容。给了我们一个是目标声音，必须把目标声音的它的特点听清楚。刚健有为，自强不息，挑战不可能。刚健有为，自强不息，挑战不可能。对于我而言，确实听不出。请亮出你们的答案。哇，迅速清点战场。哎，你的这个答案划掉了，我可以理解成你是放弃了吗？对。在最后的问题当中，2位选手有1位选择了放弃，他最终是回答正确，还是说也回答错误？我们来看，正确答案是
迅速，请点战场。哇，一个字都不差，一个字都不差，完美！不可思议，你是怎么做到的？哇哇，大家都在给你鼓掌，太棒了，太棒了！再次恭喜你，这张挑战不可能的邀请卡就属于你了。小撒，你看到了没有？他就是我们今天的胜出者，他将带着大家的祝福回到演播室来面对终极挑战。掌声有请挑战者出场。大家好，我是来自武警警官学院的一名军队文职人员，我叫林文之。文是新闻的文，知是知道的知。有一个成语叫做闻一知十，就是听到一件事情就能知道10件事情。对，你这个名字是从小就是这个名字吗？还是学了这个专业以后改的？不是，从小。所以我很好奇，你刚才说自己是文职干部是吗？是。那你主要的工作是什么呢？其中一项最重要的是要训练我们的话务女兵，因为话务女兵她们最重要的是她们的耳功是她们的基本的一个能力，那她们必须是听清领导下达的一个任务，然后把这个任务传达给其他人。这个需要特殊训练吗？其实，在现实的一些实战以及是在训练模拟的过程中，并不可能在一个很安静的环境下，它可能会有人声、脚步声，甚至外边还会有一些呼号的声音。然后其实最大的应该是我们用对讲机对话的时候，会有一些对讲机的电流的干扰，特别是如果同时好几个人说对讲机的时候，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屏蔽掉这些我们不需要的声音，找到我们要的那个信息。所以你也是因为这个工作，所以有了特别强的听力。对。所以现在我们几个人说完话之后，我们的声音会牢牢地印在你脑海里。就如果现在你不。如果我伪装声音呢？我可以变一个声音，它应该是一幅画的，而不是只是声音传到耳朵里。然后这个声音你就会听上去感觉是有颜色，然后有温度的。比如说萨老师的声音怎么样？我想起了，很温暖吧？土拨鼠啊？哎，你别说，好形象哎！就是老师的声音是有一个弹性度特别大，对，而且高频比较多一些。对，然后就特别像土拨鼠，而且一会儿上一会儿语速很快。那个预选拔当中，我们已经见识到了他们挑战的难度。那么今天我们在现场设置的难度只会比刚才的更难。接下来我们有请林文之到等待区进行准备。我先给大家说一下，待会儿林文之要面对的这个挑战的规则。评委首先从100首古诗中抽选20首，随机分发给20位特殊的挑战助理，然后再从20人中随机挑选1人作为目标人物。目标人物现场演唱一段30秒的歌曲，随后20位挑战助理同时循环朗读自己拿到的古诗1分钟。挑战者准确选出目标人物朗读的古诗，即为挑战成功。挑战者只有1次挑战机会。我觉得是不可思议的，因为有的人说话和唱歌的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给大家介绍一下，他们是一群很可爱的合唱团的男生，来自北京市东城区板场小学合唱团，欢迎你们。为什么选择一个合唱团？声音。对，合唱团是要求声音要极致统一。我们将让现场的观众感受一下孩子们的声音的这种默契配合的程度。我们先找
10个吧，听听他们同时朗诵的声音。11号到20号，3、2、1。哇！能听出吗？其中哪怕一首吗？听不清楚，杂声太多了，全都在一块儿。啊，而且年纪都非常相仿，很多男孩子正好处在一个发育期，然后他的这个变声期，声音应该说都是差不多的。我们的挑战者既不知道这20首诗是什么，也不知道稍后的目标人物是几号，他只能完全凭借声音。接下来在正式挑战之前，3位评委商量一下，任选其中一个号码作为目标人物。接下来有请挑战助理为我们的挑战者摘下他的耳机。目标人物，他将有30秒的时间来演唱童谣，请你记住他的声音。请开始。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第一个印象是他确实是处在一个变声期的小孩，声音特别的哑。其实我没有找到一个可以捕捉到他声音的一个点。小黄鹂，最后他唱2句的时候，我听到了他在沙哑里边有一个特别亮的声音。变声期的这个孩子的声音是不稳定的，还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小黄鹂，为了挑战的严谨性，避免我们的挑战者待会儿在挑战的时候看到任何一位挑战助理的口型，我们接下来要用屏风遮挡住。能不能给他换个位置？可以，您上您。通常我们闭着眼睛听声音，他来的方向，我也许可以辨别。那个孩子，因为他唱歌，所以他虽然眼睛看不见挑战者，他耳朵可以听见，他可以听到声音是哪个方向，所以我给他换个位置，就给他这个可能性去掉。果然是与犯罪斗智斗勇一辈子的人呐，杜绝任何可能出现的情况。接下来，我们有请挑战助理为挑战者可以摘下眼罩，进入挑战区就位。20位挑战助理来自同一个合唱团，又处于变声期，加上唱歌的声音和朗读的声音差异，已经让挑战非常困难。而增加的屏风又隔绝了视力的判断，加上李博士又调换了目标人物的位置，杜绝了挑战者从声音方位上判断的可能，进一步加大了挑战难度。面对重重的阻碍，挑战者能否从20人的朗读中找出目标人物所朗读的古诗呢？我宣布，挑战开始。他们的声音非常像是北京人在说话，就是京腔的感觉。有一些人的声音其实是相同的，我从来也没有试过说20个小孩的声音，确实我也是一片混乱的。时间到，谢谢我们20个孩子，谢谢你们。
这1分钟其实对我来说，不单单只是1分钟的时间，它可能是1个小时，特别长。那个声音嘈杂在一起，有一种终于结束的感觉。现在你们感受到孙悟空的痛苦了吧？所以，你有答案了吗？你在画里走走走，有20个人声音，走走走可能就忘记了。扎声太多了，全都在一块儿。有的人说话和唱歌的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春天在那青翠的山林里。有。这里有刚才评委选出的20首诗，请你选择出那个唱歌的男孩念的那首诗。扎声太多了，全都在一块儿。有的人说话和唱歌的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春天在那青翠的山林里。不但能够分别声音，而且对诗歌一定有所了解。主持人，我已作答完毕。谢谢。接下来，请董卿评委为我们宣布一下，刚才你们决定的那个目标人的号码是几号？14号。好的。我们掌声有请14号小朋友到场中间。对于我们来讲，我们现在并不知道挑战者选的是哪一首诗，但是他心里是知道的。所以接下来我要让14号小朋友先念一下你手中的这首古诗，看一看我们的挑战者他的内心是否能够确认答案。鹿柴，王维。空山不见人，但闻人语响。返景入深林，复照青苔上。好，那么到底我们的挑战者选择的是不是这首《鹿柴》呢？我们请挑战助理为我们揭开选手选择的这首古诗是。有的人说话和唱歌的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春天在那青翠的山林里。鹿柴。哇！再次掌声祝贺我们的选手挑战成功！真厉害！谢谢挑战助理，谢谢14号小朋友，谢谢你，把掌声送给我们身后的20位孩子，谢谢。也再次祝贺我们的挑战者林文之，果然这个名字太厉害了。今天是20个小朋友同时说话，就可能不像之前刚说的每一个人是一幅画。我把20个小朋友都放到了一幅画里边。有的人可能是北京的老爷们儿提溜着鸟笼，然后拿着烟斗在走路。小朋友其实他就是小朋友，可能在真的说妈妈给我买一个冰糖葫芦，就这样的一个一个的有物有人的形象，然后我自己就走入了这个老北京的街头，然后排除掉我觉得不是的声音，继续往前走，找到了目标人物的形象。假如是手机，你能不能分别出哪个人？还没有试过。文之所体现出来的能力是超出想象的，我觉得很不可思议的一项挑战。
可能就像你的名字啊，这个闻声知人，也许冥冥当中就注定了你有某些使命和能力。所以，对于今天你能否进入我们的荣誉殿堂，我们各位的决定是。请林文之进入我们今天的荣誉殿堂。她是一个非常专注、非常有天才的女孩子，希望她以后也继续利用她这个才能，可以用在保护国家安全上面。